把这样。自己先包起来，送给大家了。哦，吓一跳，吓一跳，这样。好哇，今天这个蚊虫摊子，可能昨天晚上可能有下雨。哦，所以就对，所以因为这个夏季来到了哈，希望大家都多多注意自己身边，因为会有一些蚊虫叮咬，是，好不好？不过大家这个不用担心，因为那个县长在今天呢，有请卫生局的人特别哦，有对，又整个消毒了，是啊，没关系啊，爸爸妈妈如果带那个防蚊液，赶快帮小孩喷一下，喷一喷，他自己也喷一喷，对，然后场地很安全，但是还是建议大家是，啊，如果还是真的很怕叮咬的话，怎么样？就像你看那个捕蜂人。他要喷很多烟，那个蜜蜂就不敢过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在这边你不可能很多烟嘛，对啊，你就找一摊行灌肠的喔，你去徛在一边啊，嘿，啊伊个贵嘿，啊是行烤肉摊的喔，嘿，啊烟就多，对，棒都袂给你点啊，全身香肠味来听演唱会，是，那食灌肠那听演唱会，袂歹，好不好？大家对，可以去那边消费一下，买个东西，买个喝的，然后再赶快走过来，一定要听演唱会，好不好？好，紧接着下来要介绍这位厉害了，哇，也是我们这个。豪气唱片的里面的这个歌手，对哦，非常的会唱歌，对，而且他刚刚很兴奋，已经在他的脸书上面说我要来嘉义了，然后一个好漂亮的头，对，大家可以赶快分享，对，脸书因为现在直播很方便嘛，对，对不对？看到的话赶快赶过来，对，还来得及，没错，好吧，马上来欢迎今天第一位登场的歌手，让我们热情掌声欢迎夏慧玲姐姐。在地所有热情的掌声加尖叫吼叫声，太棒了，你们双手借我，思念的心把塞地夹在情味深地，你用话语用歌语温点心里，前情难定此世事，这段的话我相信。爱你的人凉落去，风是这的情，只有醉我放好醉，相信我会
嘉义的乡亲朋友，大家问候一下。我们现场所有嘉义上届热情、最嗨的观众朋友们，所有咱在地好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嘉义在地的，还有从外县市来的，你报一下你的地名好不好？我看到位上远，有没有？上远，来哪里？台北、高雄、高雄、台北、高雄还好，台北有比较远，因为在隔壁县市而已。有没有游泳过来的？澎湖，澎湖吗？离岛的马祖，来啊，绿岛。绿岛，你卖欧美光吗？你赢了，关关多，这位同学关多久？不是，哎、欸，我们在绿岛上面也有可爱的居民，好不好？啊、沒有绿岛现在那个以前的那个监狱啊，它现在是一个观光的圣地。哎、欸，我们都有去参观过，它里面有一些，对，有体验区啦。想说他会不会刚好还刚带着那个猪脚面线过来？哦，没，应该没，应该在那边现场吃会比较好，比较有功能。哦，有啦，来自我们全台湾各地的对好朋友，大家齐聚在这个嘉义。所以你看，我们这次这个活动多么的成功。非常成功哦！你白眼愈走愈大地，我给你红绿灯呢。哦，你也凶悍不？你有看过红绿灯是银色的？你也跟他招牌嘞。跟他爱卖槟榔的。哎，不，你扛棒仅次于迄个加油站，台糖加油站。你跟他输一对扛棒俩。哦，阿伯就卖走，要走东来，这个看到。哇，你赞啊！好人看有啊，对不？很好。哎，是到电的插电还是到电池的？啊？哦。哦，看你啊，你的啦。啊，然后诶，你都拍，你都没没没没没没没。哎呦喂啊！哦，伊放在车顶安尼，啊，塞车过来安尼。哦。车是。所以亚姐把伊先去车了嘛。无啊，无，唔是啊，没啊，经过的时阵，当然看到车，哎，香惠玲动算安尼，唔单叫你宣传车。哇，惠玲也要选了这样。是。非常好啊，顺便宣传嘛。对。跟着你，我觉得其实很棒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像这些歌迷朋友啊，有些可能是台北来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有不同的城市来的，哎，他们因为你带他们来嘉义县玩呢。对啊，对啊。你们说嘉义好不好玩？什么时候下来的？今天还是昨天？啊，礼拜五就来了。哎呦，那多少人刚呢？周休二日的，你是底下搭帐篷吗？三天两夜的。对。我们嘉义是不是有很多美食？对不对？大家都一般都讲什么鸡肉饭？对啊，方块酥有没有新的？其实嘉义有一个隐藏版的美食，你有啊？有什么款？刚有，有人知道不？哈？哈？小哈？臭豆腐？哦，臭豆腐我知，臭豆腐对，还有啥？臭豆腐全台湾都有啊。臭豆腐就炒的，就是嘉义比较特别的。鸡肉饭我知啦，鸡肉饭全世界都知啦，对啊。哎，你所在食袂到诶，有无？砂锅鱼头，吼，阿哥啥？蚵仔煎。完了，他们开始，你知道，每个人都要说，我知道的才是最好吃的。被你们一讲，我肚子都饿了。砂锅鱼头蛮有名的，对，有时候我会打电话叫他宰，请他宰一配。到台北。哎，对啊，对啊，对，对对对。对啊，那你下次直接下来吃啦，不要宰配。啊，真的吗？哦，也对哈。两日游也可以。那每个礼拜都办演唱会好不好？好。啊，每个礼拜我们都来唱好不好？我就会偷偷跟您讲，啊，带你管定我来致辞，啊，你等说我们每个礼拜都要办演唱会，啊，你莫讲我跟您讲哈。啊，有录音啦，哎呀。哎呀，今晚直播啦！
哎，我讲一句，你对我讲一句哈。好。对对对，每个礼拜都办演唱会，开始。每个礼拜都办演唱会。好，安尼等你用一支短头发，我来加加标。可恶。好。我带你管电工的。演艺圈的老前辈也太奸诈。不会啦，不会不会，那这样很好啊。每个礼拜都会听好歌啊，也可以听到香味林唱歌，咱大家听啊。是是是，啊，专辑什么时候？哎，专辑呢？今年的专辑还没有，但是呢，接下来就会开始筹备了。筹备了，开始收歌，开始收歌这样子。对对对对对。是是是哦，要赶快再带新歌来嘉义现场。好啊好啊，对啊。啊，你咱今麦过来继续。唱什么歌嘞？继续呢，我来带来一首这是我顶一个专辑去年的专辑是《西呆鹿林》里面的一首很好听的歌，也是我在外面的活动第一次演唱的。哦，真的吗？献给我们嘉义的乡亲。当然。哎呦，我们是第一次听到的，有没有很开心？哎呦，好棒！好像没有哎，那我不唱了，有没有很开心？有有有，要一定要！啊，不，更特别好了，一边吃鸡肉饭一边唱，这都是第一次，第一次有歌手在台上吃鸡肉饭唱歌，而且还要吃鸡肉饭不吐鸡肉饭，哎呦，厉害！啊，你休笑啦，好啦，好啊，唱歌啦，歌名叫什么？脸谱。哦，脸谱，对对对对对，好不好？掌声鼓励，向慧玲，欢迎向慧玲。你们这个尖叫声好像是告诉我，我本人怎么样？啊，笑脸阿哥有无？帅哈？有没有给他有一点气质？谢谢你们。右手边的朋友，等一下会发小礼物给你们哦，可以把你们手机的灯光打开，好吧？因为这是一首很有气氛的歌曲。一个流传的故事，是你讲我这多。相爱的人，牵手过，会将人生牵起来。对看眼心内，有真心的依赖，才会交换誓言，约定未来。我相信你的爱，未来到分分的爱。
表现出来才能让我感受到吗？你们知道兴奋的状态是什么吗？让我感受一下我们嘉义县在地兴奋的方式好不好？来，右手边兴奋的朋友们，加后来，我们中间加后面的，我们不只有声音，我们还要有动作，好不好？我们要有肢体哦，因为等一下我要送礼物给你们了，好不好？来，中间加后面的朋友，客气哦。不要太兴奋，然后两只手举起来，那个小孩就掉下去了，好不好？小心哦。来，左手边的朋友，那你们现在要什么？他们有声音跟肢体，你们要什么？啊，只有尖叫声哦。哦 ，OK， 好，你们说一些特别的话，吸引我的目光，好不好？来，左手边的朋友，我也爱你们。还没有人说要娶我哎，你们应该讲特别一点的，然后呢，我就把礼物第一个送过去，好吧？接下来呢，我再带来一首比较轻快的歌，因为呢。今天呢，大家都很嗨嘛，但是呢，还没有到最高点，好不好？我希望我可以把你们的兴奋的情绪再带上来，好不好？接下来带来这一首呢，也是我之前专辑的歌曲，很轻快的一首歌，叫做《安住爱玲》，送给你们。你们想要礼物吗？想要吗？真的吗？好。用特别的方式让我看到你们，好不好？在茫茫人海当中，好，我看到你，好不好？来来来来来，我看哪边比较特别？有谁要把我带回家的？有没有？但是我不要做欧多拜哦，嗯。热情的红酒
长大，哦，长大快一点好不好？谢谢哦。礼物一拿出来，你们的尖叫声比刚刚多了100倍，有没有？可见这个礼物还是很奏效的，对不对？不能把我带回家，但至少把我送你们的礼物带回家，好不好？好的，那接下来呢，我再带来最后一首歌呢，把我送给你们的礼物呢全部发完，好不好？后面的朋友我也很想送给你们，但是我可能没办法拿那么远哎。尤其你们有10张海报的机会，海报我们可以送远一点，好不好？接下来呢，我再带来这首歌，这是呢，你们有在看名师吗？名师八点钟，现在在 N 大时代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慧玲呢，去年的专辑《西呆露林》就是我们大时代的片尾曲。那接下来要唱这首歌呢，是上一档八点档明熙八点档《幸福来了》的主题曲，歌名叫做啊，好小声哦，歌名叫做 OK， 很好哎，朱咪，祝福大家天天都能够幸福开心，好吗？好，接下来我还剩几只扇子，剩2只吗？好，那我们先送海报好不好？一两滴约定未来的日子，我
友，你们幸福吗？住在我们外县市的朋友，常常来我们嘉义玩，就会幸福，对不对？来到最后一段了哦，我要感受你们温馨的气氛，好吧？大声唱哦。谢谢，哇，好美哦，好会唱，好的，哇。